你知道吗？我们每个人的生命中有整整1/3的时间，其实都是在睡眠中度过的。对，这是一个经常被大家忽略的事实。就是说，想象一下，如果你活到90岁，你有整整30年是闭着眼睛在一张床垫上度过的。30年，哇，这真的是一段很漫长的时间。没错，我们平时对清醒时的那2/3的人生可以说是精打细算。我们会用各种智能设备去记录每天走了多少步，或者消耗了多少卡路里，对吧？对，甚至还要实时监测心率。对。但是对于这沉睡的1/3，我们却往往是一无所知。而在那些你以为极其平静的黑夜里，你的身体可能会发出一种非常响亮的信号。而且这种信号还经常被严重误解。是的，很多人听到枕边人发出这个声音，也就是打呼噜，还会笑着说：“哎呀，他打呼噜了，看来今天真是累坏了，睡得真香啊。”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坦白讲，这是一个非常普遍，但也极其危险的误区。危险？对，那种所谓带点着睡得香的雷鸣般的呼噜声，其实在很多时候根本不是安稳的象征。相反，它是你的身体在极度挣扎中发出的求救信号。哇，求助信号，这听起来有点吓人呢。是的，因为它意味着你的每一次呼吸都在经历一场小型的战争。好吧，让我们来拆解一下这个话题。今天我们这份深度解析的核心任务，就是要毫不留情地私下打鼾，只是有点吵这种温情脉脉的标签，非常有必要。我们参考了大量关于鼻鼾以及各级别处理方式的医学笔记和研究总结，我们要深入人体的隐秘角落，为你梳理出一套完整的应对指南。所以我们到底面对的是一个怎样的隐形问题呢？当我们真正潜入睡眠科学的领域时，你会发现，今天谈到的可不仅仅是如何安静的睡觉，也不仅仅是如何不吵醒你的枕边人。没错，这关乎的是你整体的生命健康质量。其实，睡眠在生物学上本该是身体的黄金修复期。对，就像是一个充电站。对，但如果这个修复期充满了缺氧、挣扎和内部警报呢？那它就从充电站变成了一个对身体极其残酷的慢性消耗场。天哪，慢性消耗场。那让我们从最基础的物理学视角来开始这场解析吧。鼻鼾到底是怎么产生的？我们可以先看看正常的睡眠状态。正常状态下，我们空着舌头、软腭这些地方的肌肉应该是乖乖保持呼吸道开放的，对吧？没错。空气这个时候就像行驶在凌晨空旷的高速公路上，非常顺畅、安静地进出肺部。但是，当这条高速公路莫名其妙变窄的时候，空气就不得不强行挤过去。对，这就引起了喉咙后部那些软组织的剧烈震动。我想到一个比喻，这就像是你捏住一个正在漏气的气球的开口，气流强行挤过极其狭窄的通道，就会发出那种极其尖锐的震动声，对吧？你这个漏气气球的类比非常精准，它完美展示了流体力学中的伯努利原理。伯努利原理就是说，通道越窄，气流速度越快，震动就越剧烈。这里令人着迷的关联是，睡眠其实并不是简单的关机。那是什么？它是一个复杂的生理状态切换，尤其是当我们进入做梦的阶段时。你是说快速眼动睡眠期吗？对的，为了防止我们在梦境中做出动作伤害到自己，进化赋予了我们一种自我保护机制。也就是大脑不让我们乱动。是的，中枢神经系统会发出指令，让绝大多数骨骼肌进入一种近乎瘫痪的深度放松状态。等等，你的意思是，当我们做梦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其实是处于一种生理性的瘫痪状态？精确地说，是肌肉张力极度下降。哇，原来是这样。这套机制很聪明，但它有一个致命的副作用。喉咙周围的肌肉，比如支撑舌根的肌肉，也会失去张力。清醒时，这些肌肉是紧绷的，就像撑起帐篷的支架一样，所以睡着后，支架突然就松懈了。没错，这个时候再加上重力的无情拉扯，特别是当你仰卧的时候，情况就更糟了。那块沉甸甸的舌根肌肉
就会自然而然地向后下坠，对吧？对，这在物理上直接导致了呼吸道空间的急剧消缩。也就是通道变窄了。所以打鼾本质上是这种放松机制和重力效应发生灾难性碰撞的结果。完全正确，只要通道变窄，振动声就会出现。但这仅仅是声音的问题。那如果通道不仅是变窄，而是彻底被堵死了呢？这就跨入了一个极其危险的领域了。这就从单纯的鼻鼾演变成了我们常说的 OSA。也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对吧？是的，单纯打鼾时，你的身体依然在获取氧气，但当演变成 OSA 时，那个通道是完全闭合的。完全闭合，那不就是无法呼吸了？对，你的横膈膜在用力收缩，肺部在拼命扩张，试图吸气，但是喉咙的阀门被死死锁住了。天哪！想象一下，有人在你熟睡时，用一个厚厚的枕头死死捂住你的口鼻，几秒钟，甚至长达1分钟。就是那种感觉。我在资料里看到过一个极其惊人的数据，说每5个人中就有1人受到这种睡眠障碍的影响。对，这个比例非常高1/5。这意味着正在听这期深度解析的你都有极高的概率中招。但我更震惊的是它的频率。确实，它的频率才是最可怕的。资料上说，这种情况每晚可能发生几十次甚至数百次，一晚上被捂住口鼻几百次，这简直是酷刑吧？完全没错，这就是一场慢性的夜间酷刑。你想想，这几百次的呼吸停止，每一次都伴随着缺氧，血液中的血氧色饱和度会断崖式下跌，对吗？是的，当你的大脑测到这种濒死级别的缺氧危机时，它别无选择，只能紧急启动生存本能，就是强行把你唤醒。对，把你从宝贵的深度睡眠中短暂的唤醒。这种唤醒非常短暂，你第2天根本不记得。但已经足够让大脑重新发送信号给肌肉了，是吧？没错，肌肉重新紧张起来，冲开阻塞，你可能会发出一声巨大的剧烈喘息声，有点像溺水者浮出水面。然后再次睡去，肌肉再次放松，窒息再次开始。对，就这样循环往复一整夜。这才是真正有趣或者是关键的地方。医学界为什么对 OSA 如此如临大敌？因为它的破坏力远远超出了睡眠本身。是啊，我看到它与高血压、糖尿病、心脏病甚至中风都有密切关系。等等，我必须要在这里停下。你觉得很不可思议，对吧？对啊，喉咙里的一个小堵塞，怎么会和中风、充血性心力衰竭这种全身性的重大疾病扯上关系？这两者之间的跨度也太大了。如果我们把这和更大的途径联系起来看，你就会发现这种跨度不仅不夸张，而且是完全符合逻辑的。愿闻其详。让我们来拆解一下。每一次呼吸道闭合，你的大脑都会拉响最高级别的化学警报，激活交感神经系统。这就是所谓的战斗或逃跑反应吗？完全正确。这本该是你遇到老虎时才应该触发的救命机制。但是现在，你在本该最放松的睡眠中，每2分钟就经历一次遇到老虎的生理震荡。是的，你的肾上腺会疯狂分泌大量的压力荷尔蒙，比如肾上腺素和皮质丛。哇，一整晚都在分泌这些？对，这导致你的心率瞬间飙升，外周血管剧烈收缩，长期以往，血管壁受损，高血压就成了必然。所以它不仅仅是缺氧，它是每天晚上都在用高剂量的肾上腺素毒打你的心脏和血管。这个形容太精确了，而且刚才提到你还在拼命试图吸气，这会在胸腔内产生巨大的负压。负压就像一个真空泵一样。没错，这种负压会强行拉扯你的心脏壁，让心脏在整夜都在抗极高的物理阻力泵血。天哪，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它会引发心脏病和心力衰竭。那糖尿病和肥胖又是怎么回事？长期处于皮质丛飙升的状态下，会严重破坏身体的胰岛素敏感性，而且控制食欲的荷尔蒙会被打乱，也就是白天会失控地想吃高热量食物。对，瘦素下降，饥饿素上升，你就会渴望高糖、高碳水，然后体重上升，脖子周围堆积更多脂肪，晚上睡觉时气道更容易塌陷。
我的天，这是一个极其恶毒的自我强化闭环呢，确实是一个恶性循环。居然比例高达1/5，而且后果这么灾难性。我现在最关心的是，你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那1/5？这也是大家最应该关注的。首先，最直观的肯定是伴侣的反馈。比如听到你打鼾突然中断，经历了10几秒是子季，然后一声剧烈的喘息。对，这种现象在伴侣听来是非常恐怖的。但问题是，如果我是一个人睡，或者伴侣睡得比我还死呢？这就没法发现了呀。那我们就必须把目光转向你在白天的表现，因为白天是你夜晚经历的直接拟像。具体有哪些症状？最典型的就是，无论你睡了多久，哪怕9个小时，醒来依然极度疲惫，白天有一种无法抗拒的昏昏欲睡感。比如开会或者开车时瞬间睡着。对，还有就是早晨频繁的头痛。等等，为什么会头痛？因为夜间长时间憋气，导致血液中二氧化碳浓度过高，这是一种血管扩张剂，会让大脑血管过度扩张。哦，所以早上起来头会一跳一跳地痛。但资料里还有一些非常隐秘的症状，比如记忆力减退，甚至性欲减退。没错，这些也很常见。说实话，我们现代人太容易把这些症状合理化了。谁早上醒来不觉得累啊？谁上班不觉得脑子不够用啊？对，大家都会觉得这是正常的。我们会归咎于最近工作压力大，昨晚熬夜刷手机了，或者干脆说自己是初老。人们是不是很容易误判这些严重的医学警告？这就引出了一个重要的问题，在信息过载的时代，我们对自身健康的归因存在巨大的盲区。确实如此。当你长期处于碎片化睡眠中，大脑根本无法进入关键的深度睡眠和快速眼动睡眠阶段。这2个阶段是用来清理神经毒素和处理情绪的专属时间，对吧？是的，所以你会记忆力下降，情绪易怒。至于性欲减退，那是因为严重的睡眠呼吸暂停会导致性激素断崖式下降。所以这些都不是因为我们老了，而是身体在黑夜里殊死搏斗留下的后遗症。这种认知反转太震撼了。没错，千万不能忽视这些白天的求救信号。那既然确认了问题，接下来该怎么办？从最轻微的打鼾到重度 OSA， 处理路线肯定不同。这就像是修电脑，对吧？修电脑这个比喻很有意思。对啊，轻度问题我们先试试重启。假设我只是偶尔打鼾，第一步该做什么生活方式的调整？第一步肯定是减重，减重可以实质性的减少颈部的脂肪组织，减轻气管压力。听起来很合理。还有别的吗？最简单也极其有效的一招，改变睡姿，从仰卧改为侧卧。侧卧我懂，这在物理上直接破解了重力带来的陷阱，舌根就不会下坠堵死通道了。对，这是非侵入性治疗的第一选择。但假设我已经侧卧了，也减重了，也就是重启电脑没用了，我依然在打鼾，我们还有什么外接杀热器之类的武器？那我们就需要引入物理辅助器械了。最常见的是止鼾牙托，医学上叫口腔矫治器。它戴在嘴里是怎么起作用的？它的力学原理很巧妙，会强行将你的下颌骨稍微向前推进一点点。哦，这就有点像急救人员在做心肺复苏时，为了打开患者气道，会用双手做一个推举下颌的动作。这个联想非常精准。解剖学上，舌根是附着在下颌骨上的。所以只要下颌骨被往前拉了几毫米，舌根也会被拉出来，把呼吸道空间腾出来。完全正确。对于中度患者，这个是一个非常舒适且高效的解决方案。那如果到了重度呢？如果这几毫米的牵拉依然顶不住，每晚依然有上百次呼吸骤停，这时候需要硬件介入了吧？到了重度 OSA， 我们就必须祭出医学界的黄金标准了 ，CPAP， 也就是持续正压通气机。等等 ，CPAP， 你是在建议我每天晚上要在脸上绑一个面罩，然后连一根管子到一个嗡嗡作响的机器上？我理解你的反应。这听起来比打鼾还要糟糕100倍啊！简直像中世纪的医疗刑具，这样人怎么睡得着？几乎每一个初次听到 CPAP 的患者，第一反应都是恐惧和排斥。但请听我解释它的原理。好，它到底是怎么工作的？它的核心原理极其优雅，机器会持续通过面罩输送一股轻柔但有特定压力的空气，像吹风机那样？更像是一个无形的空气夹板。
当你吸气时，那些试图塌陷的软组织会被这股气流死死撑开。也就是用纯粹的气压抵抗了重力和肌肉松弛带来的物理坍塌。没错，只要通道被空气柱撑开，打鼾声会瞬间消失，所有的呼吸骤停也会彻底停止。原来如此，可是戴着舒服吗？现代的机器极其安静，面罩也很符合人体工学。更重要的是，一旦你的身体体验到了久违的充足氧气，你会不可思议地爱上它。因为巨大的疲惫感消失了，整个人重获新生了，对吧？是的，那种充沛的精力是任何不适感都无法阻挡的。当然，极少数完全无法耐受的患者，也可以考虑外科手术切除多余组织。明白了，所以一切都有解决办法。所以这一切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呢？这是一套完整的应对逻辑。我们从物理学深入到心血管系统，明白了鼻鼾绝不仅仅是伴侣的耳塞问题，它是一个从噪音到严重致命疾病的光谱。没错，这绝不仅仅是个小习惯。但好消息是，从侧卧到牙托，再到强大的 CPAP 机器，我们有完整的工具箱来解决它。而在这一切之前，具有决定性意义的第一步是认知，就是正视它的存在，对吗？对，如果你对照了我们讨论的那些症状，比如疲惫、头痛、记忆下降，发现了一丝端倪，不要犹豫去做一个睡眠监测。确诊问题可以说是回报率最高的一项健康投资了。绝对是的。今天这场深度解析确实让人大开眼界，甚至有点后背发凉。我们现在人总是热衷于用智能手表记录步数、计算卡路里。我们对白天的健康数据太痴迷了。对，但对于占据生命1/3的深夜黑夜，我们却可能对每晚几百次的停止呼吸毫无察觉。这不禁让人深思。的确值得思考。在那些我们自以为失去意识的被窝里，我们的身体到底还在默默承受着多少被我们彻底忽略的求救信号？或许真正的健康管理应该从倾听你在黑夜里的呼吸声开始。非常认同。非常感谢大家加入我们今天的深度解析，希望你今晚以及未来的每一个夜晚都能真正拥有一场静谧、平稳、畅通无阻的睡眠。我们下次再见。